鱼钩草能吊起飞行僵尸吗？那本期我们用天空之城第17天来看看。哎，这波操作可以看到它并不能吊起，而是直接将其秒杀。当然这个是普通僵尸，我们等一下看一看那个小飞机行不行，同时顺带来测试一下三排的它加两个芦荟能不能通关天空之城第17天。这个满级之后攻击力挺高的，勾几下这个大飞机就直接爆炸了。然后看一看巨人，巨人勾个两三下就直接丢小鬼了。很遗憾啊，这一关的话并没有小飞机，那我们去无尽里面试试。果然不出我们的意料，小僵尸都没法勾起，这个小飞机那是更加无法勾起了。那好吧，本期测试就先水到这里，我们下期接着玩哦，拜拜。